我怎么那个那一个地方既然我在，怎么又会是我不在？我不在之处，我不在。但是大家说我在我不在之处，这句话本身充满了矛盾，自相矛盾。我在我不在之处，但是我唯一能够思考的地方就是在我不在之处。那故因此，这里拉康的笛卡尔的这句话都有一个 therefore， 因为这样，所以这样，有一个时间的有一个因果关系。我首先要在我不在之处思考，我要在我不在，要 outside of me， 在我的域外思考，我必须在我的外部思考。我必须在我缺席之处思考，因此在我不思考的地方我才存在。那这个是一个彻底的颠覆笛卡尔的方式，就是说是一个非常天才的方式，把笛卡尔的我是过我在彻底摧毁。那我当然就是说笛卡尔的我是过我在假设了一个在思考跟存在之间的一种透明的关系，就是我的思考跟我的存在基本上没有任何的弯折、凹曲、疯狂。笛卡尔的我思是一个非常清明的、非常健康的、非常透明的存在，没有任何疯狂性，是一个理性的存有。那也因此，比如说在这种透明、干净的存有跟思考的关系里面，笛卡尔给出了一个唯一明证性 的一个出发点。但是拉康这个就充满了一种晦暗、一种吊诡跟矛盾，存在跟思考之间的一种永恒的斗争跟矛盾，就是我之所以能够存在，我之所以有我的存在，是因为我的存在永远隐匿在我不思考的地方，我思考不到的地方，我的思考 无能的地方。而且什么是真正的思考？真正的思考不是我站在我所在的位置很清明的去思考，这就是说不是抵抗式的思考。对拉康而言，真正的思考是我必须成为非我，我必须在我的外部跟欲望，那么我才开始思考我。那这个是拉康的这个，换句话说，在这个拉康的这个思考跟存在之间，隔着一个黑暗的事物。这个黑暗的事物作为拉康我是我在的 determinant 是潜意识，就说对拉康而言，思考能够决定存在 的那个可觉的因素是潜意识。那潜意识跟康德的时间具有某种类似的关系，就是它导致差异，导致默意，有某种异化跟脱轨的可能。就是潜意识使得思考决定时间，但不幸的是潜意识刚好是意识之外的某种语言的结构，就是我们完全没办法理解，它完全不是理性，完全没有任何的这个透明跟直接的这种关系。那我们今天也会稍微提到复刻，我上礼拜有印那个我谈复刻的那个分裂分析复刻的其中有一段话，那这个话不是复刻讲的，这个话是我讲的，就是对复刻而言，复刻认为生命或者思想都只为了去再次的去探勘 outside 欲望，而要探勘 outside 而不是反思 inside， 要探勘 outside 唯一的可能就是要越界 transgress。就是要跨越界限，
只有跨越界限才有可能触碰到善。那这个在我之外，在我的界限之外的那个地方，是我思考诞生之处，也是我只活在我的域外。我之所以有我，我之所以使得我成为 determinable 的唯一的可能，是我在我之外，我对我自己越界，那因此我必然是我不思考之我，必然是我是对我而言，我必然是对我而言非思之我，对我是非思之我，而且我必然思考我不思之我。他对他说，在这里有一个相互增强跟相互论证的一个方式，就是说我不是有反思，有 reflection， 由我去检查我内部有什么，来证明我是什么，这是康德的方式。对福柯而言，我只存在于将非我的部分凹折翻卷进我的内部，这才是我，就是我只有将莫异于我，对我而言是他者的事物，非我之物，非思之思，折进我的内部才是我。那只有在这个我跟非我、思考跟非思之间的一种调回的折取的关系里面，才有福柯所谓的现代的这种勾举的。那这个是我讲这三个，这四个哲学家他们对于主体的问题的一个简单的说法。我们上个礼拜有提到一个英文字叫 regain， R-E-G-A-I-N。